知更鸟例会放出，流萤延期。玩家辣评有这好事 ，Z4 黄泉最终定稿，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，玩家所期待的流萤例会延期，官方竟然先放出了知更鸟的例会，这就意味着 2.2 版本上半安排为知更鸟，下半为流萤和萨姆了。例会整体的设计风格和内鬼提供的内容有点不同，大翅膀没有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毛绒披风加鸟笼的设计，周围的安排有玫瑰花、珠宝、乐谱、红色幕布、聚光灯等元素，适配知更鸟大明星的身份。破碎的鸟笼，自由的小鸟，无不预示着知更鸟未来的结局。既然角色知更鸟能够进卡池，是不是说明它还没有死？正如星期日所说的那样，他所在的梦境只不过是属于知更鸟的而已。既然知更鸟例会放出来了，那么第二天肯定就会有流萤的例会，所以还请各位开拓者不要太着急，毕竟重量级角色都是压轴出场，流萤被安排在了下半，表示官方也很贴心，毕竟黄泉消耗了大量的星穹，玩家还有一个版本的时间能够赚取迎娶流萤的嫁妆。2.1 测试服已经关闭，黄泉、沙金最终以 V4 的强度即将到达战场，官方已经发布了 2.1 版本前瞻公告，时间安排为3月16日周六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阅读，下期再见啦！